这个要鉴别的挺多。那我们最常见的第一个是呼吸道感染跟感染后咳嗽啊。刚才讲过了，呼吸道感染呢有10%的一般的咳嗽呢是1到3周，但有10%呢它会超过4周啊。还有一些肺炎以后的咳嗽也可以持续1个月啊。所以这些呢都是需要鉴别的。但是我们知道呢，这种咳嗽，这种呼吸道的感染的咳嗽呢，它是很明确有一个呼吸道感染的历史，而且呢，它有一个自限性，慢慢它也会自己好的，所以有个自限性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呢，对支管扩张的药物，这治疗哮喘的药物效果不好啊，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，要鉴别一个，这是也是最常见的。那第二个呢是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啊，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呢，这上呼吸道所有的毛病都可以最后引起那个分泌物往后面滴，所以以前也叫做后鼻孔滴后综合征啊，这就是上呼吸道综合征，往咽后鼻部流啊，所以我们好像鼻窦炎啊、慢性鼻炎啊、扁桃腺炎啊。腺状体增生啊、腺样体增生啊，这些都是属于这一类型。那这个情况呢，我们假如是鼻窦炎呢，我们可以在鼻窦那个流出口呢，可看到有分泌物流啊，压呢也可以有压痛啊，而且呢还有一个特殊的体征，要经常有东西往咽后鼻流，或刺激的咽后鼻的淋巴滤泡增生，一块一块的，看起来像鹅卵石一样，这个叫鹅卵石征，这个是比较特殊的啊。这个就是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，这个是第二个。第三个呢是胃食道反流，这吃了东西以后，慢慢就那东西往上面窜啊，然后这样引起咳嗽。这种咳嗽呢，在美国呢是常见的慢性咳嗽里面最常见的3大原因之一，但我们的国内呢还没有发现是这么多啊，没有这么多啊。在胃食道反流呢，在新生儿期啊、婴儿期啊都是很常见的，它没有什么事的啊。这种胃食道反流的，它咳嗽的特点呢是这样，往往是晚上，但晚上吃得很饱了，晚上突然一下惊醒了，咳得很厉害。或者呢，在吃了东西以后才引起咳嗽的，啊，他咳的有时候呢，因为他胃酸往上面流了，他可能也感觉到有一些烧切感，好不舒服这样的情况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他由于这样情况呢，他就往往的发育比较差。第四个呢，神经性的咳嗽，也叫心因性的咳嗽，啊。神经性的咳嗽呢，往往见于大的小孩，啊，这种小孩呢，平常呢，容易有点忧郁啊，也比较紧张啊。他这种呢，就是白天咳嗽比较明显，到晚上睡觉以后，他就没有了啊。而且这个咳嗽的特点呢，好像燕叫或者狗叫这种声音啊，但这种是比较特征，但不能诊断。这种诊断呢，应该要跟心理医生相当的抗忧郁的药物啊，什么治疗了有效才能诊断啊。这个不是太少见，这个应该还是要注意的，不算少见的。第五个是要鉴别的呢，就是抽动症，这个好像你们很少听见，他有抽动症吃那个不拍定醇啊，这些吃了这喉头有痰啊之类，经常也可以有咳嗽的。还有一个呢，嗜酸性的粒细胞支管炎，这个是在成人是发生率有13%左右，但儿童的发生率有多少呢？比较少见。它也是干咳
但是有个特点呢，它痰里面呢，嗜酸性粒细胞的数呢大于3%，这些其他的小孩的咳嗽的痰呢不会这样的，而且呢，它也有激素治疗有效，有100个有2%到4%这个小孩，耳朵里面有迷走神经的分支，因为这个耳朵有炎症或其他损害有时会刺激那个迷走神经，也会引起咳嗽，这个比较少见，但还是有的。还有一个是先天性的呼吸道疾患，好像先天好喘鸣先天性气管狭窄那些吊带就是那个压病那个，好像肺动脉压病的支气管这些都可以引起咳嗽，这个常见的。但最主要的要鉴别的是呼吸道感染跟感染后的咳嗽，还有一个呢，呼吸道咳嗽综合征。